这是988元一斤的渤海湾野生大刀鱼，据说是全国第一的炝锅面。大家好，我是对美食充满好奇的无所谓。上次发了卢彩的探店之后，有观众老爷评论说我没有点到他们最精彩的菜。不能错过的是家烧红鱼饭、渤海湾野生大刀鱼和炝锅面。连大董都赞卢彩的炝锅面全国第一，于是我和朋友们又约了一局。这次是和不同的朋友约，所以点的菜跟第一次有些重合。给大家听听煎饼的介绍。这道菜呢，是我们从山东各个地方选取出来的各位名吃六味，分别是菏泽的鲜辣椒酱、威海的鲅鱼酱、枣庄的芝麻盐、日照的虾皮、临沂的香椿酱，还有济宁的玉堂酱带丝儿。我们的煎饼呢，选用是小米加杂粮制作而成的，因为古人经常说是五谷杂粮强身健体，而且这是济南馓子，加上章丘大葱，配上这些菜叶呢，也是吃起来口感会非常丰富。这道菜又叫齐鲁风情，寓意您吃过此道菜，就可以品尝到山东各地的风土人情。煎饼上次吃过了，就不跟大家详细介绍了。先听海肠的声音。海肠我们这白菜，大双的白菜，特别甜。凉菜四大半是胶东菜的代表，有海肠啊、海参啊、海蜇和海螺。每种食材都鲜活脆爽，连海参都是活海参，厉害了。煎饼卷好了，还是吃一口吧，不能浪费这15%的服务费。馓子真是香啊，这碗像中药一样的是驴椒黄金黑蒜汤，补不补我不知道，反正那天风很大很冷，喝完汤感觉体内有股暖流，有股内力在涌动，出门都不怕冷了。很浓的黑蒜味儿。这是上次点过的渤海湾大虾烧白菜，渤海湾的朋友跟我说他们那边的野生大虾就是有点粉粉的口感，我可能错怪他们了。我说这个虾不够爽弹，然后呢，就有粉丝说那边的虾是这样子的。吴所，你去大董试一下他的桃花饭，就是用的这个渤海的这种大虾，它就不是那种 Q 弹的口感，就是粉糯。这是上回我最喜欢的一道菜，也是性价比最高的一道菜，不过黑乎乎的，拍不出美感。这款山东牛肉的鸡肩脂肪非常厉害，后来我去了指关小馆，又一道类似的菜，我一问他们用的是澳洲牛肉，我就没有兴趣点了。上次是我第一次吃安康鱼肚，印象深刻，后来有胶东的小伙伴说现在正是大量捕获安康鱼的季节，安康鱼肚在他们那里就是家常菜啊，非常普遍。对，这个胶质感就像很大的花椒那种胶质感。这是咱渤海湾的大刀鱼啊，接近4斤重，用咱山东的哈传统的酱焖做法做的。在山东它叫刀鱼，对，南方它叫它带鱼，有点区别哈。这个刀鱼它会，你看一下啊，比南方那个刀鱼它比较宽，是，它肉质会比较厚实，尤其是冬天哈，天冷，它这个胶质会比较多，它会更好吃。这条大刀鱼3.6斤，4斤以下是688一斤，4到4.9斤是988一斤，5斤以上是1588一斤。我先吃了两段尾部，后面还吃了一段鱼腩最后的部位，肉质的肥厚程度、胶质感以及鲜味，都是这类鱼里面前所未有的体验。上回因为我跟我朋友是大家是 AA 的，我其实我也想点，他也想点，但是又怕大家把钱 A 高了，所以大家都很客气的没点。用茼蒿是胶东当地的做法，吃到这么大条这么少见的大刀鱼，味道当然无敌了，我觉得满足感和排面是超过味道本身的。后脊的有一条，它那一细条那个条的鱼，它水跟那个油脂那个汁。又是一道我没吃过的菜，海蜇李子烧萝卜。我对胶东菜的了解太少了，海蜇李子据说是海蜇的筋膜，神奇。
这就是传说中最好的炝锅面。做法很简单，只用葱花和高汤炝锅。我一开始没有觉得特别鲜浓，到后面越吃越鲜，最后连汤都喝光了。这顿饭呢，我是抱大佬的大腿去吃的，自己没花钱。公正的来说，第一次我带着吃传统鲁菜的期待去，有落差。其实胶东海鲜才是打开鲁菜的正确方式。吃到一些没吃过的海鲜，大开眼界，大开胃口。我最后情不自禁开了一听可乐，确定是吃嗨了。我是无所谓，一个要减肥的吃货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评论、关注、转发，对我非常重要，谢谢大家。